人呢？我家官人真好看。你看到我家官人了吗？告诉他，快些来找我。当心着了风寒，我们回去吧。我不要，我要见我家官人。又一个疯病，人一个接一个都传上这种怪病。你看看，连这桃子都生不周全。你说画上画的究竟是什么呀？看他吃成这样，能有多好看？当心烂眼睛！天杀的，知道是什么鬼东西？说不准是祸乱人心的妖怪，夜里找你讨命。饭都吃不上，还担心妖怪做谁？早死早脱生喽！心病还需先药医，世间哪有魑魅魍魉，不过是人心蚀骨，情愿痴。在下林周燕，受故人所托，前来诊病。可算把先生盼来了，快请进。这边请。少爷，大夫到了。这个人，先生眉眼如目故人，敢问可与我曾有一面之缘？在下初夜跪地，想必是公子错认了。既然如此，先生诊了许久，结果如何？公子气化神清，容色润泽，不似染样之体。可我夜不能寐茶饭不思，总觉得这心口缺了什么东西，惶惶不得终日。久仰林先生医术了得，还望借在下乘客留级之过。公子恐怕患的是心病，这病繁杂难辨，在下要观察几日，再做定夺。今日途中颠簸劳顿，身有不适，先到这里吧，告辞。这是先夫人的故居，空置多年，还请先生莫要嫌弃，将就一下。怎么可能？脉象如丝将断，气血枯竭，阴阳离绝，分明是将死之人，为何能面若桃李，行动自如？此番异象闻所未闻，我也没有万全之策。妙应真人曾言，人命至重，有贵千金。即便情况如此，明日也要施针一试。别着急走嘛，既然来了，不如小酌一杯。不，在下不胜杯少。喝吧。玉壶冰心忘忧路，春华梦里无故人。林抽烟，你记住，这千里牡丹因你而生，因你而死。公子，你我素未谋面，何出此言？看来你是全忘了，你梦入此地，
在这柳树下与我结发发誓，3年为期。如今柳色犹青，岂作参商之歌？我一直在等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记得我？怎么会做这种梦？什么人？徐公子，技巧非常，恐非杨氏之招。但无论什么精魔鬼怪，断没有要人性命的道理。我偏要一探究竟。深更半夜跑到这里，先生不怕妖邪缠身吗？与百鬼同行无惧，立众人之间惶恐，神心与鬼魅如何？先生通透。您看，目之所及，皆是痴病。想救他们，要去那边寻得因果。那不正是你住的院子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不见了。先生从亭子那边寻来，倒是轻车熟路。那条路纵是我，时常也要辗转几个来回。先生真的不曾到过这里吗？实不相瞒，我虽与公子素未谋面，但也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甚至这个庭院，我也似曾在梦中游历。一亭一阁，一草一木，仿若故友重逢。依着感觉，便能走到这里。你记起来了？记起什么？徐公子2次3番试探我是否到过此地，有何用意？我与他人有约在先，不可说。这是告诉他，快些来找我。在下林周夜，受人所托到贵地诊病，近日遭婚异事，与这副虎头画轴有关，望贵府小姐赐教，以解心中疑惑。你是大夫？你果然与徐家公子如出一辙，脉来细微而绝，气血干涸，人病当死。先生不必费心，我自知命不久矣，也不愿在这荒唐世上辗转。我知您是那位公子的贵客，我有一件事望托付于您。待我死后，请将这画于望西泉柳树下焚毁，以表我与仙君之约已尽。烟霞两散，我的魂魄自会交于他手上。魂魄？这虎头画轴，你是从何而来？这是我与望西泉下仙人求得，取胎光血魂为墨，尸狗精魄成画，还我家官人的游魂以魂幡所指。夫君来接我了。